现在来录 Your Love Amazes Me 的5步分解。第一个八拍，第一拍右脚往前走1步，2+3做左边的半个方块，旁并前，4加右脚前下沉回重心，5、6、7做往后退3步，同时扫脚，右脚退扫左脚，左脚退扫右脚，右脚退再扫左脚。8加1做后等步，后旁跨。第二个八拍2、3拍，往右斜前前压，再回重心。4加5加6加做延长的后等步，左转 quarter， 后旁跨旁后左转 quarter， 面向9点，左脚前踏。最后2拍做踏转半圈，右脚前踏，左转半圈。第3个八拍1、2加做右边陶乐斯前左前，3、4加左陶乐斯前左前，5加右斜前前踏并点。第6拍左脚大步侧踏，右脚拖向左脚。7加8做后等步，左转 quarter， 后转前。这手舞在第6面墙跳3个八拍，跳到这边的话，加一个后半拍并脚，然后右脚往前踏 restart 好，我们接着跳第4节，只有4拍。1、2拍左脚前下沉回重心，3加4做恰恰左转半圈，先quarter侧踏并脚，再quarter前踏。现在来录口诀跟节拍。走旁并前，前回退扫退扫退扫，后腾跨压回，后腾跨旁后转踏转前左前前左前前点旁拖后转前前回恰恰转数开始。1、2加3、4加5、6、7、8加2、2、3、4加5加6加7、8、3、2加3、4加5加6、7加8、4、2、3加4。